西班牙南部发生了一起致命的火车脱轨事故，造成至少41人死亡。遇难者中有一个家庭，但他们6岁的女儿奇迹般的幸存下来，仅受轻伤，因为她从破损的窗户逃了出来。她现在是她直系亲属中唯一的幸存者，包括她的父母、兄弟和一个表亲。女孩的村庄宣布哀悼3天，同时救援行动和对疑似故障的铁路接头的调查正在进行中。